大香香晕倒了，你看，谁来救救他？他也晕倒，哎，要有人亲他才可以的。我的儿子，他生气啊！妈妈亲，妈妈亲，赶快！要晕倒了。哎，好了耶！喂，好了耶！哎呀，你的眼神怎么了？哦，头晕吗？怎么会这样？啊，你还好吗？想想你还好吗？你还好吗？你需要什么帮忙？要不要叫救护车？